像大巨蛋，当然远雄他们已经规划在今年他们会有一个正式的开幕仪式。那后续相关活动的举办，我们都会依照相关规定来办理。我想这段期间，我们当然从去年底正式完工启用之后，我们也顺利圆满举办第30届亚洲棒球锦标赛。那当然过程我们都有汇集，不管是入场观看赛事的球迷朋友或一般民众，他们给我们的一些反馈，体育局都有汇整相关的意见，我们都有开检讨会议，我们接下来都会针对各项的意见来进行调整。那因为这个在这个大巨蛋部分，因为前几天有传出就是泰勒斯是确定不来，但是陈其迈又说像这种通常不会在还没有确定的时候就先放消息出来，他认为就是这只是在做一个媒体上面的宣传。台北大巨蛋在去年正式完工启用之后，很圆满顺利举办第30届亚洲棒球锦标赛。那国人都看到了这场赛事，也感到非常的骄傲。市民朋友也有了台北市新的地标。接下来3月份，我们也将迎来日本读卖巨人棒球队，他们成军90周年到大巨蛋来进行相关的赛事，我们都非常的期待。大巨蛋完工启用，得到各界的关注，国内外包括所有好朋友都很期待未来大巨蛋持续举办国际一级的赛事，各项的活动，包括演唱会等等，引起大家的关注跟讨论都是好事。包括陈其迈市长自己也参与讨论，国人都非常期待台北大巨蛋，因为等了32年之后，终于能够让它顺利的完工，而且也很顺利举办了国际的棒球赛事。我们也马上迎来日本读卖巨人球队来，所以大家当然都会讨论很多，包括到底我们演唱会第一场会由谁来开唱，或者接下来我们会举办什么样的活动。我想我们都会依照相关的规定办理。更重要，我们会持续聆听民众的心声、各界的意见。我们不但是希望让整个硬体设施更加的完善，我们也希望提供更好的服务。所以会诊各界的意见，我们持续不断的调整精进。那大家能够讨论，我们都觉得好事。